米兰，不要再挣扎了！我不管了，米兰，米兰，不要再挣扎了，米兰！我不要你死，不要离开我，米兰，你不能死，我不要你死，米兰。听说一起看日出的人可以长长久久的在一起，米兰，我好想带你去看那场春天的雨。还记得我们第一次见面吗？要活下去需要很大的勇气，你可以做到的，对吗？我做不到，我做不到。去年冬天，天寒地冻，我遇到一个小姑娘。你叫什么？我叫米兰。她像是春日里的雨，夏日的风，秋日的山，和冬日的那朵红茶花。她是一道投入我生命之中的光，将我从黑暗中一点一点地拉出，到后来，我看到的这个世界。